Hello，各位观众朋友，午安，我是大林哥，欢迎你们收看今天礼拜二啊，旗鼓先知的节目啊。今天大盘呢，应该感觉有上有下啦，空间很大。可是呢，事实上来讲，一样又是单纯的台积电的指数盘。那呢，昨天大林哥的节目有已经有说过了啊，一个好的分析师，一个好的老师呢，他其实应该是有所为，有所不为啊，应该把他看的看法呢。有所依据的客观分享给各位这个投资朋友去做个参考、我们不会说是100%保证啊，可是如果他的参考依据是客观的、有所本的、你们可以拿来当作听听看、对你们以后的操作也会不错。那大林哥对本周加权指数大盘的看法呢，就是本周他会做一个回撤月线这个动作。那当然啦，他这个回撤月线他只是属于这个多方的回撤波，他并不是说会破坏整个多方的格局，出发点无非就是希望说、这投资朋友呢、你们可能在相对高档，目前2万4嘛，绝对不会有人说这也是低档嘛，对不对？相对高档的时候呢，有时候你们的手中的部位呢稍微做一点调节的动作，这样子当这个大盘它出现这种所谓的回撤波的时候呢，你们依然有剩余的子弹，多余的子弹或者多余的资金呢、优雅的我们在月线呢再慢慢来买。因为月线是一个投资交易者很 care 很重视的一个中长期的参考的依据，所以基本上只要大格局趋势没有改变呢，回到月线都是一个很不错的入手点啊。那大盘为什么大林哥会研判本周他有机会会去做回撤月线的动作，无非是就是我们用这个谁台积电 ADR 哦，因为现在台积电是台湾最大的权王嘛，那他现在已经涨价涨到1000多块，所以他随便挑一档对加权指数的影响其实都非常的大。其实就好像如果你们看今天的加权指数盘，今天盘中应该有上涨了将近快300点、而且是突然急拉快到300点。可是事实上来讲，如果你有稍微比对一下资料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说突然急拉的快300点呢，里面有200多点呢都是台积电它一个人在拉而已、其他股票呢基本上没怎么涨、虽然今天的上涨的加速又比较多，是属于良性的上涨盘，可是呢对于指数这边的贡献呢基本上无非是又是一个指数盘台积电的贡献。所以但这个台积电它的走势呢对于影响加权指数呢就非常非常的重要了。那因为美国它在美国挂牌的 ADR 目前的走势呢在上周7月11号呢出现了转弱这个迹象，那依照这个股票的惯性呢，当它转弱要做休息的时候，无非是会做一个回撤的动作。那以前的惯性大概都是回撤到月线的附近就可以又开始往上涨、所以我们大概可以研判出来说、把相对的位置还有它以前的惯性呢连贯下来比对，大概就可以猜得出来、本周加权指数如果正常做回撤月线是很正常的一个回撤波。那问题就是刚刚说过的、你们有没有适当的做一个调节解码的动作、而不是说满手的股票都全部都买得太高、这样子你们就会受点小伤害了、老师的出发点，大林哥的出发点是希望你们不要受伤，有赚钱才是最好的嘛。OK， 那我们为什么会稍微研判？这个是大林哥的独家工具、简称就是包利表，这个是选择权庄家的成本资料，这个其实非常非常的重要，它可以帮助我们研判这个大盘至少在隔天呢，它的波动是相对的大，或者是所谓的盘整盘。这个资料呢，是昨天的，昨天收盘的时候他已经明显的告诉我们今天的盘势会出现大变动、就是说他的波动会非常非常的大。然后呢他的支撑的转也不要说支撑，就是他的分界的观察点呢就是红色区块是落在23800。所以我们今天开盘前其实大概就也知道说今天加权指数的盘波动会非常的大。然后呢他是会用23800这个价位点呢当做一个多跟空的这个分界点。那你看看这个是结论啊，周二会有大波动，分界点就是23800。那你看加权指数它今天一开盘它就开在多少了，它就开在23880、直接就开在800以上了嘛。所以可想而知我们就知道它今天盘势的结论是什么。第一会有大波动啊，第二呢啊它不会跌了、因为它直接就开在支撑点以上嘛。所以今天盘中就算有涨了300多点，对指数盘来讲我们事先就可以研判出来，只是我们不晓得这个涨到底是指数盘的涨还是说大家共襄盛举认同的涨。那现在收盘来看大家都知道嘛，它是指数
盘的涨，也就是台积电影响。所以呢，今天过后，今天下午呢，我们的暴力表会出现新的暴力表。所以呢，如果对于加权指数未来的方向，我们有特别去操作期指啦，或是选择权呢，就要稍微来跟大林哥询问一下，今天的暴力表有没有出现新的这个干嘛重叠，预备要做中压。那有的朋友他们不晓得这个暴力表是干嘛的，因为节目的时间比较不够，我欢迎你们每周四晚上的六点呢，欢迎你们收看我跟这个方盈小同学我们制作的暴力养成计划影片。暴力养成计划影片就是专门在教你们如何去使用这个暴力表去抓取这个大波动的这种暴力机会。每周四晚上六点，欢迎你们记得看我的节目哦。那一样，既然大林哥研判本周大盘或许会休息，那有的股票它就只有两种格局啦，就昨天说的一个是整理期会拉长，一个呢是拉回的时候呢你可以积极的找进场点。好，举例来讲这之前大林哥之前一直有核心持股之一2618长荣航，前面我们 follow 很久也做了一段，但是问题就是它在除夕前呢它出现了这个期权的除夕卖压，所以呢自从那一段之后呢，大林哥我们就退出观望，他就开始出现一直沉淀休息。像这一档呢，他就是属于这种所谓的整理期要拉涨的标的。所以对于长荣航，大林哥其实一直有在 follow 他。问题是我们目前的格局是属于持续观望，然后呢等待他要去发动填息的机会我们再入手。意思说我们持续看好他，可是目前的阶段不要贸然出手，而是等市场认同它要去填息的时候我们再做出手，这样投资上才会有效率。好，那这是昨天也有分享的元金很简单，它这是周 K 图，目前就是很单纯它在走 V 波的 ING 走 V 波的 ING， 所以呢唯一要做的动作是什么？等待它 V 波结束之后要开始发动 C 波的时候，那个才是最好赚的那一段再次强调，股票最好赚的就是西坡的那一段就像以前那个鸿海也是一样，最好赚就是西坡那一段，一路一路涨到现在了。 OK， 所以呢元金我们也是一样 keep following， 继续注意什么时候 V 波结束再来做出手。好，那台积电7月18号是法说，大家通常一般都看什么营收报告怎么样，还有未来的资本支出如何。那大林哥我会教你一个最简单的技巧。其实台积电我们在做台积电，像这种做股票来而言一般来讲不需要去看法说，要看的是什么？台积电法说有没有人会说它不好？应该不会嘛。有没有人说台积电未来的前景会不好？应该也不会有。所以既然什么都好的前提下，台积电要看的不是法说它有说它多好，不是，而是你要去看台积电目前的支撑在哪里。只要它的支撑没有被 break 掉的话，它讲多好那个都是很正常，因为大家都知道它的好嘛。但是一旦它的支撑被 break， 它的好可能就不是如同我们大家预期中的好。所以台积电大林哥分享的经验是，你们要看的不是它的法说多好，而是它的支撑现在在哪里，你们知不知道？如果不知道来跟我说询问。然后呢，今天重点呢就是大林哥要送给大家2317鸿海，它短线应该会有个必来点会来。因为鸿海它7月19号换它的法说会上场。那你看它的 K 线，其实大林哥已经在7月9号还有7月15号分别都已经在节目上有分享透露给大家，它出现了一个变盘的讯号。那结果它好巧不巧被大林哥猜对了，它真的就是从7月9号开始变盘 K， 慢慢的蹲到了今天蹲到今天，老实讲它的格局依然是多方，可是昨天的节目跟你讲过嘛，法人的筹码都没有卡在目前的这个位阶水准以上，意思说200以上这个价位呢基本上都是散单的筹码居多，所以很容易出现一个洗盘这个动作。那从7月9号跟7月15号这两天的变盘 K， 我们就可以预知2317鸿海短线它应该会有个必来点，这个必来点老实讲会造成短线多方的受伤所以如果持有鸿海朋友可以来跟大林哥询问。那这个呢就是希望各位观众朋友，你可以在我的奇虎先知个人频道底下你留言鸿海短线的必来点是多少，你只要留言我就告诉你
OK， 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拜拜。烦死，每次下班前来叫我做这个做那个，每天忙到没时间吃饭，还要一直处理同事的烂摊，难道公司要给我两份薪水吗？所以你需要的是严选最专业的分析阵容，从总体经济、股票分析之根本，再到实地走访产业，理财周刊频道给您最全面的看法。加入理财周刊，让你赚进第二份薪水。